来看到香港警方捣破历来最大宗6亿元可卡因案，揭发有南美跨国的毒枭将香港作为毒品中转站和分锁中心，利用回收厂藏毒，大批警员继续搜查，相信检获毒品数量仍会上升。涉案的6名美国籍墨西哥男女被控贩毒罪，今天早上在屯门法院提堂。香港屯门福亨村的回收厂里，警方将一车一车的垃圾运回警局搜查。这个回收厂正是贩毒集团的主要毒品仓库，嫌犯将可卡因毒品放到瓶子里，利用3岁男童和婴儿车演示将毒品运到回收厂，再用大批的废料做演示。香港警方16号通宵展开马拉松搜索，经过48小时，起出567公斤的可卡因，市值高达6亿元港币。这不仅是香港有史以来最大宗的贩运可卡因案，也是全国之最。不排除呢有可能有部分这些毒品呢是会转运去内地啊，或者我们附近的国家，但是根据我们暂时的调查和消息呢，我们知道这个集团呢只是接触了本地的贼家。香港警方表示，截至18号为止，只搜查了60%废料。搜查行动未来数天还会继续，估计检获的毒品数量还会上升。警方目前已经拘捕5名墨西哥男女和1名美国籍男子。在调查后发现，这个南美贩毒集团可能将香港作为毒品中转站和分锁中心。香港当地回收商表示，由于欧美国家对回收物料出口业务提供补贴，再加上香港废物进出口贸易很活跃，执法部门很难逐一检视入口的货柜，才会让毒贩有机可乘。阿卫视综合报道。